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来介绍的部分呢，是 Hot Potato 的 Match 部分的插入声音功能。那么一样哦，我们在插入声音之前呢，一定要先储存过专案之后，才会有这个插入声音的功能。那在插入声音之前呢，还有另外一个动作需要做的是，我们要点选 Options 里面的 Toolbar Options， 进去里面之后呢，要找到一个 Media Object。好，在这边。我们勾选它之后呢，按下 OK， 我们才能够插入声音。那么呢，你会在上面的这个图片列这边会发现到多了一个小礼物哦。这个小礼物呢，就是要让大家就是插入声音的这个部分。好，那我们被配合的地方呢，就是我们插入声音的地方了。那右边呢，解释还有应该要配合到这边的呢，已经打上去了。这边是 bird、cow、dog 跟 horse。那我们左边就是要摄入声音的。那摄入声音的时候呢，应该怎么摄入呢？我们就点选这个小礼物。进去之后呢，你会看到一个像这样子的界面。这边呢就是 browse， 从你们的电脑里面抓声音进来之后，好，我们先抓小鸟的声音。再来呢，左边呢你会看到有 Add Windows Media Player 或 QuickTime Player、Real Player 或 Flash Player。那平常呢，我们大多数都是在用 Windows Media Player， 那我们就点选 Media Player。当然，你还可以选择其他的 QuickTime 或 Real Player。那如果说呢，你选了之后又不要的话，你就直接把它 remove 掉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选择完毕之后呢，我们按下 OK， 你会发现这边的连接列已经打上去了。好，其余的部分呢，也都是以此类推。按下小礼物之后呢 ，Browse， 好 ，Add Window Media Player 之后 OK， 好，其他的地方一样。好，这样呢，我们插入声音的音效呢，就是大致上是如此。好，谢谢大家。